记者欧素美台中报道，台湾人吃春卷，越南、印尼也有不同的春卷文化。台中市潭子区户政事务所今天举办多元饮食文化交流活动，邀请越南及印尼新住民姐妹与户政志工以春卷为主题进行饮食文化交流，认识彼此文化特色。潭子区户政事务所主任蔡慧柱表示，润饼在台湾中南部地区已称为春卷，是一种古老的食品，亦是每年清明节前后不可或缺的美食，流行起于福建及台湾。随着东南亚地区闽南与潮汕的移民，在印尼、越南和菲律宾等国也十分普遍，只是各自发展成不同的特色。台中市民政局落实照顾辅导新住民，每年皆举办新住民生活适应辅导班，邀请本国讲师对新住民授课。潭子户政所这次翻转思维，特别邀请越南及印尼及新住民担任讲师，以自己母国的春卷文化经验与潭子区户政所同仁及志工所准备的台式春卷进行多元饮食文化交流。潭子区户政事务所在活动中并准备了草仔果、萝卜糕、甜米糕、雪花糕等台湾传统米食及国民饮品珍珠奶茶等供与会的新住民品尝，彼此交流。民政局长周永宏表示，举办新住民美食文化交流飨宴活动，可以透过一锅料理进行文化交流及实作体验，在温馨的气氛下分享美食，是以食会友的最佳写照。